碰到众人，看来对小月并没有恶意，我们会找到他的。老三，安置好了吗？小袁。 你又犯错误了，我没有。你天天就想着苍生大义，我们兄妹几个在你心里什么都不是。小袁，自己下去关禁闭，不够三天不许出来。 小袁他还小，他还不懂事。老三的伤怎么样了？齐的念剑之力强劲，小环伤得很重。我知道了，明日便是。 与洛埋名的交易之息，此事最为紧要。等交易完成之后，把岳金钊带回来。知道了。清妃，清妃。 我要是拦住小环的话，他就不会。此事与你无关，那是他的命。我去看看老三。
都怪我没保护好你，让你受这么重的伤。过来，我们的小统领怎么哭了呀？嗯，你放心，你三哥呢，休养一段时间就会好了。真的，你没骗我。当然了，你三哥可是大夫啊。 自己的身体，我能不了解吗？那你要好好休息。老大不是关你罚禁闭吗？这拖拖溜出来，你不怕他加重罚你啊？我这不是想来看看你吗？哼，英虚伟是个大坏蛋。嗯。 老大，你这禁闭简直形同虚设。没想到，七的功力已经精进到。 可以打破我的共鸣之术了，也好，正好趁这个时机，好好研究一下我的医术。老三，后悔吗？ 天际的流星，燃烧了曾经，忘记了姓名。
惧背后的神奇，只透过眼睛，谁能看得清？注定是我为你披荆斩棘，哪怕结局终究难逃宿命，孤注一掷交换一点灵犀的光明，留给爱无言的说明。月姑娘身上的玉佩倒是很别致，这是今朝送我的。竭尽全力，哪怕努力可能付之一炬，不顾一切对你一生一念的深情，留下爱存在。好一幅安乐景象啊，只可惜片刻之后就将不存于世。托您的福，你似是不忍。你在乎吗？自然不会。要变天了。这天风雨要来了，爹怎么还没回啊？我去接他吧。怎么长得那么像昭言？这是哪房亲戚啊？当年他们便是在此将我血迹定住热海，当年我还是笑着走进这祭坛，以我一人的性命换取一方安乐，何其伟大呀！可惜生死之后，我才发现我的魂魄与热海一起被束缚在洛家，数十年后
洛家诞生了一对双生子，我的魂魄便寄生于其中一人体内，另一个人的生命力竟不断地流向我，但我们注定要早夭。自此以后，我不断借双生子的生命获得重生，我的不死与历代洛家双子的早逝，便是违逆天道所遭受的诅咒。作为热海守护，我坚守自盗，如今解赴热海，可谓是亡羊补牢，迷途知返。江主，周岩，林虚伟怎么没有拦住他？曹峰，准备迎接家主，务必保证家主安全。是。昭言，你还是回来了。你是不是将我们去芒晚寨的消息告诉了横刀众？为什么要这么做，麦明？你还信我吗？我相信你。此事说来话长。你为何跟扁轮环合作？我没有兴趣。你是赵燕的兄长，我不想为难你，我只想了解一些事情。把你知道的都告诉我，洛公子。像是奇门遁甲的迷阵之术。麦明，你要做什么？我要实现自己的夙愿。夙愿，你要解开热海血腹，你找到方法了？难道你就是因为这个蛮物？我被困于此200余年，终于找到了脱身之法，我怎可能错过？赵岩，白明。这阵法可有破解之法？迷阵肯定都会有破绽。破绽，我们去找破绽。咱们西域洛家的名号在西域如此响亮，哎，到了中原咱也是响当当的大家族啊。是，这呀可都是洛家主的功劳。家主治家有方，剿匪帮，清邪教，守护一方百姓安宁，西域洛家可不就声名远扬了吗？说的是啊。再喝再喝，来来来来来来。哎，塔上的是谁啊？这天气今天真好。嗨，你刚嫁过来有所不知啊，这八角塔的钥匙只有家主有，而这位便是咱们的家主洛昭言。家主上塔，祭典应该快开始了，咱们去塔下吧。好，好，那咱们同去，同去，走，走。
大祭都快开始了，家主把商行托付于我，咱总不能辜负人家的信任。这两天银辉保不太平，我处理商行的事就耽搁了一点时间。哦，那我们走吧。哎，我来拿。杀人了！爹，快逃！怎么回事？出什么事了？果真人在庄里用邪法杀了好多人，你们也快逃吧！ 少爷，爹，他不会的。我去看看。我也去。不行，你就在这待着，听话。奇怪，维持迷阵的力量正在减弱。少爷。 守着赵岩，我先去找罗埋名。<笑>
主任。赵岩如何？家主还活着。家主一人前往，你不知道你主人已经疯了吗？我自己上去。哎，让他去吧。萧炎，我终于自由了，也终于毁了洛家。是啊，你做到了。
你想杀我？你杀了那么多无辜的人，必须要偿命。无辜？我不过是拿回洛家欠我的一切。他们只是什么都不知道的普通人，那么多条人命，你必须要给他们一个公道。你真的下得了手吗？一根枝桠，凉山的花，秋来春去春落下，日上月落，能否给你柔软回答？赵岩，这些人与你相比，他们的命又算什么？与我相比，你是在拿全族人的性命来换我？我从未想过要伤害你。在我得知姐夫之法的那一刻，洛家就注定了是这个结局。你不该这么伤心。是我不该。岳父既然解了，洛公子跟我们走一趟吧。你走不走？解除血缚需要用亲族之血，越是至亲之血越有效。如果不愿意用至亲之血，那就可以用全族之血来试一试。这舍一族只为保一人，真可谓是最无情的有情人。你可知道，如果你强行解除法术，最多只能活三天了，而且永世不能轮回。无所谓了，我最想要的已经得到了。疯子。
划破天际的流星，燃烧了曾经，忘记了姓名。面具背后的深情，只透过眼睛，谁能看得清？注定失望，为你披荆斩棘，哪怕结局终究难逃宿命，无惧一直交换一点灵犀的光明，留给爱无言的说明。随机的途径，燃烧的痕迹，都藏着秘密。不期而遇的剧情，都是我小心安排的。定是我为你披荆斩棘，哪怕结局终究难逃宿命，无惧一直交换一点灵犀的共鸣，留给爱无言的说明。全力。